今天我们的节目要聊排毒，不过啊，有的时候在夫妻相处的时候，觉得枕边人就像一个毒，因为半夜的时候还有一直打呼，搞得我都没办法睡觉。事实上呢，你有没有打呼这个事情，绝对不能问你，要问你旁边睡的那个人才知道，因为你可以看到，在这个中老年啊，男性大概有53%的人有打呼，女性也不遑多让有26%，所以其实打呼呢，对这个一般的人来讲，也算是一个很常见的一个小毛病。我刚刚讲小毛病有点不对，因为我们现在研究发现呢，如果你有严重打呼的话，这个事情就可能会影响到你未来脑部的一个病变，比如说老年痴呆症、阿兹海默症，在这一次研究当中就告诉我们说，如果严重打呼的人呢，他将来老年痴呆症发作的时间就会提早。如果你没有严重打呼的话，那老年痴呆的时间呢就会往后延，也表示说呢，其实老年痴呆症跟你的大脑的一个受损是有关系的。为什么我们打呼会容易老年痴呆症呢？当然原因有很多，不过最重要的应该还是因为你打呼很严重的时候，你的脑部呢是缺氧的。那你的脑部缺氧的时候呢，就会容易有一些小小的受伤或者是发炎的状况。而且不要忘记了，当你晚上在打呼的时候，你的血压会一直往上飙，这个时候你的血压其实在睡眠的时候也都控制不好。所以这个状况下，在两重的攻击下，你脑部里面会比较容易提早失智，恐怕也是必然的结果。所以有打呼虽然是小毛病，但是如果你枕边人已经开始抗议了，记得要去给医生好好治疗一下你打呼的问题。